在高雄这边啊，百万天价的豪宅正在新建当中，可是因为他们的地基打得太深了，结果严重影响到邻近的房屋结构，隔壁至少有40户人家的地基倾斜，天花板、地板、墙壁都出现了龟裂的情况，甚至连梁柱都裂开了。建商说啊，他们一户现在愿意补助20000元，不过住户说我们一毛钱都不要，要建商把房子恢复原状。拿个球轻轻一放就滚到下方，地基严重走位，地板龟裂，不止一户人家如此，墙壁天花板裂成一条长长的缝隙，就连梁柱也挡不住，都裂开了，全因为这些老房子就位在这栋豪宅的附近。政府的核定范围是1/2，换算起来就是0.45度，那我家倾斜一度，那是几分之几？我们不需要钱，你只要修缮就好了。这建案高楼层，开价100000，号称市区最贵，地点就在高雄市新田路底，楼高41层，因此地基打得相当深，严重影响到邻近房子的整体结构。不过看到台湾省土木技师工会的估价单，这住户更气了，一整根梁柱的修缮费1200块钱，一个马桶2000块，这种价钱有谁愿意来承接？不分轻重严重，一户20000块开始谈要不要和解。这个马桶同样价格都是电光牌的，高雄的，他说不要，没有施工，没有师傅，没有材料，光那个就5000块。建商还经常因为施工就把工程车挡在巷弄内，造成居民出入不便。轰隆隆的施工声吵的是精神衰弱，得看医生，精神财务都承受莫大的损害，与豪宅为邻，未蒙其利先受其害。